被徐永宁养在家里，像个宠物，在家里待的脑子我都要呆傻了。我蠢，我笨，我没有出息，我就是个废物。哎，你干什么呀？我教你多少遍了，你学不会。那，来，哎，看到没？扫一下，这不就出来了吗？然后你在这上面点，点完了呢，直接在上面买单，根本不用叫服务员，笨得要命。也是，许永宁啊，就是把你管得太紧了，这个啊，恨不得把你关家边他才开心。我之前说了吧，你还不高兴，说多了，好像我要挑拨你们夫妻关系似的。他要真对你好，就不应该把你当个宠物养着，放在家里只为哄他一个人开心。哎呀，不说了，人都死了，说多了也没意义。喝点什么？清汤面，喝的不用了，你来吧。这面真的不错啊。我记得你之前说过，你打印过许永宁手机通话记录啊，回头给我复印一份啊。素儿，你们查出许永宁什么事儿了吗？除了老鼠仓，他还做了什么违法的事儿？内幕交易、利益输送。珍珍，我有。你有工作纪律是吗？你有工作纪律，所以你查出的一切都可以不告诉我，但是你却可以从我这里拿走案卷资料、记事本、银行流水。你把从我这里得到的所有信息都用到你的检查中去，是这样吗？珍珍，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这有谁跟你挑拨什么了？你是不是被许永宁养在家里都呆傻了？脑子呢？是不是别人说什么你都信？珍珍，你没有在职场待过，你不知道这里边的弯弯绕绕，没有一个人会平白无故的跟你说闲话，他们随意说的一句话都是有目的的。我是没有混过职场，我就是个没有出息的家庭主妇，被徐永宁养在家里，像个宠物，在家里待的脑子我都要呆傻了。我蠢，我笨，我没有出息，我就是个废物。你不就是想说这个吗？